孩子，朕要你亲口告诉朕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霍无伤。霍无伤，霍无伤啊！霍兄啊，是朕对不住你，朕来迟了。受苦了，受苦了，陛下，我深知我罪不可恕，但我复仇是人孑然一身，我的罪不要牵连到我心爱之人。你孑然一人，那你治朕于何地呀？治那些关心你的人于何地呀？我只求一死，只求能与父母团聚。陛下，霍将军说得对，陛下应立即下令赐死霍不疑，以正国法。你闭嘴！你这狗东西！你再说，朕就先赐你去死！臣为御史中丞，上诏天地，下检君臣，国务监管，律法为纲。陛下，就算赐臣死，臣也要奏请陛下处置霍将军。混蛋！陛下，不知死活！陛下，陛下，快息怒！陛下，陛下息怒！陛下，还当自己是弱冠少年郎呢。咱又不是在乡野，这是在朝堂，在崇德殿内，怎能这般动拳脚？气死朕了！这群御史不仅一次的仗监管国事之名行报复之事，还说得如此的正大光明、义正言辞。陛下，您是一朝之君，得注重朝堂礼节与谏臣之言呐。岳飞说的有道理。可我虽是女娘，却也读过《礼记》，听过“父之仇，父与共戴天”。霍将军替父报仇，并非罪不可恕，而是情有可原。陛下，我朝一直都最注重孝道，若是处斩了霍将军，怕是会寒了天下孝子之心。阿衡说得对，杀父之仇，不共戴天。阿征杀了那个畜生，那是替天行道。岳飞，这里是大殿，女娘干政不妥吧？妾随陛下征战四方之时，左大人还没入朝为官呢。反驳不了我的话，便拿我是女娘说事。你这个男儿郎，真是好生威风。总之，臣还是不服，臣要替朝堂诉起。有心维护御史的颜面，你还蹬鼻子上脸了是不是？如今灵异已死，凌不疑大可随意栽赃。说灵异通敌，可有其他证据啊？有。陛下，灵异夫人淳于氏曾让家中土窑塑造一尊女娲神像，
并将此像送给汝阳王妃。臣在其中找到彭坤副将与灵异的书信往来，更有他们密谋与立地里应外合，阻拦救援，占领孤城的证据。看看，你好好看看。陛下，灵异勾结彭坤，通敌叛国，致孤城陷落，满城被屠，罪不可恕。臣恳请陛下严加惩处，以正朝纲。陛下，就算灵异该死，可是霍将军盗窃东宫虎符，撕掉军队，致六营震动，这也是大罪，理应一并处置。该一并被处置的是左大人你吧？来人，把他的官袍给我扒了，拖下去。老三，你这……启禀父皇，儿臣前日去救子胜时，发现左将军企图割断绳索，害死子胜。儿臣觉得事有蹊跷，便对他严刑审问。他悉数招认，原来左家早就已经被立地余孽用重金收买，定要置子胜于死地。他们觉得，只要这朝中少了战神凌不疑，便可以放心起事，再夺山河。陛下，臣冤枉啊！臣不认识什么立地余孽呀！不认识？怎么会不认识？你们左家还藏着田家酒楼赏给你们的万贯钱呢。左大人，你的俸禄可没有这么多吧？父皇，这田硕本是立地身边内侍，对其忠心耿耿。立地兵败身死后，他便隐姓埋名。他表面四处经商，实则伺机而动。这些年，他靠着田家酒楼的掩护，与朝中不少官员都有来往。那雍王和小越侯都与其有勾结。儿臣怀疑，他们都是受了田硕挑唆，才行祸国殃民之事啊！那田硕只说是与霍比有过节，想他死，可臣并不知道田硕是立地内侍，臣冤枉啊，陛下！你还狡辩！陛下，臣等恳请陛下治罪左御史。臣等恳请陛下治罪左御史。来人呐，在！将此人拖出去，严刑审问，生死不论。陛下啊，陛下，臣冤枉啊，陛下，陛下，臣冤枉啊，陛下！请问陛下，那田硕如今何在？父皇，儿臣知晓他们耳目众多，还未来得及跟父皇禀告。但儿臣已经命人去查抄了田家酒楼，只是晚了一步。儿臣赶到时，田家酒楼已经人去楼空。不过，儿臣已经查到了田硕这些年谋划的证据，只可惜被他跑了。灵异通敌卖国，你杀了他，是他罪有应得。可你善用太子虎符，调动营房，使楚军被群臣弹劾，声名扫地，你究竟意欲何为呀？父皇，子胜也是迫不得已，亲戚之下才调用了皇兄的虎符。凭几个屁！你以为朕是蠢货不成？朕早就问过太子了，这手里的虎符是假的。上回万将军剿匪，太子虎符被小越侯窃走，子胜知情不报，取回府窝后隐而藏之，才至今天。你
你们两个是不是早就……没错，儿臣以为，皇兄本就不堪为储君，他担不起这座江山。逆子狂言！他担不起江山，你就担得起江山呐？你皇兄再不好，至少啊，他比你仁厚。君主无所谓仁厚与刻薄，只需依情理行事。皇兄该讲的不讲，该罚的不罚，才会出现楼奔与铜牛县之事。父皇以为此等仁厚是好事吗？住嘴！你这个孽种，你自己性情变差，你有什么资格去非议你那仁厚的皇兄啊？子商，你也认为太子非非不可吗？陛下，臣在太子身边不过短短数月，就已能总领东宫所有事务，幕僚、税报、密报、令符印信，也皆在我手。等将来太子登基，若臣想，臣立刻就能专国秉政，独揽大权。陛下，难道愿意看到这样吗？据你这般说，你为何要弃了这专国秉政、大权独揽的机会呢？臣心不二，从未想过取而代之。但臣愿意为了国之安稳，担着忘恩负主之名。臣认为，太子担不起这重任。说得好。沈安，子慎说的句句在理，陛下立处不当。太子庸碌无能，老三有宏图大志，你有血海深仇，而我，则是慈母多败儿。但我来问你，少商与这事有何干？你为何要将他拖下水？莫非也是为了江山社稷？你刚才说的头头是道，舍小情救大爱，则披天下。那我再问你，那日你孤身奔赴城阳侯府，是不是就决意要舍弃少商了？你说的可是真心话？这件事，你当真不悔？不悔。子生，少商，
受伤。我所有心情都已经与你讲清，我不敢奢求你原有，但我信你，我信你会明白我。我明白，我明白你不想拖累陈家，不想拖累我。我也明白，你无法放弃报仇的机会，我都明白的。可你真的有明白过我吗？陛下，皇后，圣女出身微寒，才识浅薄，性情桀骜，实不堪为霍将军加配。还请陛下、皇后为臣女做主，退了这门亲事。可你呢？我说过，你若敢抛下我，我此生绝不原有。你既无情，我亦说到做到。还请霍将军念及旧情，就此放过我吧。少商，你可是要回家？可是凌不疑对你说了什么？
他利用虎符调动军队，此时会涉及储君，甚至皇后，只怕圣上会因此废除废后。你就不想去看他吗？你多虑了。若真有废后，那也是因为皇后自己不想继续待在长秋宫了。储位和后位，就如两把剑，悬挂在头顶几十年。他也是累了。什么？我也累了。这皇宫我也不想待了。圣上。哎，沈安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太子懦弱无能，不堪为储君，而这一切，都是因为妾这个母亲教导无方。恳请陛下废除太子，也一并废了妾吧。沈安，你非要逼朕吗？妾这一辈子都是被人推着走的，许多事明知不妥，可依旧随波逐流。当初明知陛下已娶妻，可舅父要妾嫁，妾还是嫁了。后来陛下要立妾为后，妾明知道后位上布满了荆棘，可妾还是受封了。所以如今你是后悔了？不止妾后悔，陛下就不曾后悔过吗？太子的性子更像妾的父亲，本该像他一样，在山间筑屋开源，著书立说，得名远扬。可他偏偏做了储君，就如同坐在刀剑锋刃之上，每日寝食难安。若是他真不想为储君，朕也可以另行安排。可是沈安，你又何苦自请废后呢？月衡并非皇后，第三皇子为储君，难以服众，所以恳请陛下为了江山社稷，废了妾吧。立月衡为后，三皇子也能顺理成章入主东宫了。沈安，朕是不会答应的。妾是个无能的母亲，没能将孩儿们教导好。陛下若要废除，必要安上罪名。与其让太子担这个罪名，就让妾这个阿母最后为太子做些事吧。只要妾被废除，太子自然不必被臣子们挑错，就可安然降为皇子。恳请陛下成全妾吧。可比起太子，沈安这个皇后更无错处，怎能废黜啊？就说妾心怀怨怼，有屡获之风吧。胡说八道！朕就从来没有见过如你这般宽宏之人呐！妾没有胡说。这几十年来，每每看到陛下与月衡在一起嬉笑打闹，就犹如虫蚁，更食心口。妾无时无刻不在嫉妒怨恨。妾受够了
每在后位一日，便是被折磨一日。且非草木，也想有个两情相悦的夫君疼爱。看着陛下与月衡夫妻和睦，妾只能端庄大度。可是深爱，朕对你，若陛下对妾还有半点夫妻之情，就不要将妾绑在后位上折磨。妾想做一回宣深安，而非宣皇后。请陛下成全，将妾幽禁长秋宫吧。袅袅，这看起来不对呀。你说这几日，凌家满族被抄，凌毅三兄弟被斩，皇后自请废后，太子被贬为东海王，他还能淡定自若地看书，多古怪呀！我瞧着挺好的，不哭不闹的。好什么好？那霍不疑自请贬职去西北驻边7年，会不会是在赎罪啊？霍不疑，就是他。他说要替那凌不疑一并活下去，便还用了不疑这个名。阿父，阿兄。霍不疑今日离开都城，前往西北，派梁秋启送口信给你，说他想见你一面。没事提什么霍不疑做什么？你们两个都多大人了，也要学得稳重些，凡事想一想再张嘴。你看袅袅，现在多稳重啊！袅袅，你没事吧？
生怕是不会再相见了。阿兄替我去送他一程，将过去的种种斩断。娘娘，你去哪里呀？为父帮你。四处走走，不必担心。女君，李公子如今真是脱胎换骨，和当初我们归家时看到的判若两人。他是真的长大了。从前，我总是盼着他能稳中些，再稳中些，可如今却是这般的沉稳，就像变了一个人一般。现在回想，当初他咄咄逼人、欢蹦乱跳的样子，倒是让我心安。青葱，是不是从一开始我就错了呀？孩子总是要长大的，为人母者，哪个不是看着他们越走越远？毕竟我们不能陪他们一生，以后的路，迟早是要他们自己走的。咱们是不是该启程了？车主公，咱们都等了3个时辰了，程娘子应该不会来了。站住！娘娘，你要去哪里？我去长秋宫看看皇后。玄皇后被废之后，自请禁足长秋宫。如今长秋宫的宫人只能进不能出，如同冷宫一般。你去做什么？越是这般时候，我越应该陪在皇后身边。阿父阿母当年受到军令奔赴孤城，也是这般将我留在家中，对吗？自古忠孝不能两全，娘娘今日明白了。还请阿母放我去长秋宫，成全忠义二字。你先退下吧。是。少公，少商他。霍老将军忠勇可敬，世间罕见，我们程家上下敬佩非常。
当日救你一事，终因圣上仁慈，恕我们无罪，你也不必记挂在心上。可是一事归一事，你们没缘分就是没缘分，请霍将军莫再强求了。少商，可还有留下其他话？你说皇后身边要有人陪，可是这些年，大伯母身子一直不好，更是离不得人。你若真要走，我便照看大伯母，一辈子不嫁。阿母老说我江头江脑，娘家阿紫不也是如此？娘娘，听阿紫一句，你定能找到好好珍惜你的郎婿。我要为此赌气，打上了一辈子。少商，可还有留下其他话？他说：“后会无期。”谁说女娘这辈子定要找郎婿？我想找便找，不找也无妨。堂子，保重。阿母，保重。只要被负，终身不远游。我早知他是这样的人了。出发。如今长秋宫的宫人只能进不能出，如同冷宫一般。你去做什么？越是这般时候，我越应该陪在皇后身边。自古忠孝不能两全，还请阿母放我去长秋宫，成全忠义二字。他不会再回来了，他是想把自己永远留在那冷宫里。快备马车，快！
是谁笑我人如梭，心如墨？是谁叹我一生的人离合？长路漫漫长夜萧瑟，风又起，雨又落。我笑青山依旧，风雨捉不脱。我叹人生苦短，荒唐事不休。我盼孤身纵马，笛声满天，四海任我游。情字如雨落，沾满了红袖。从今日起，杨洋就如同我亲生女儿般，绝不令她受半点委屈。只让杨洋懂事，任我将自己所有的本事交给他，我也是乐意的。为何屡教不改？是谁笑我人如梭，心如打？是谁叹我一生的人离合？陛下，这门亲事绝佳，只是少伤他自己，配不上。雨又落，我笑青山依旧，风雨捉不脱。我叹人生苦短，荒唐事不休。我盼孤身纵马，笛声满天，四海任我游。情字如雨落，沾满了红袖。我笑尘缘如梦，镜花一场空。我叹聚散无由，何处能相逢？我盼风云万里，星汉灿烂，来恨也消磨。天地路悠悠，灵活如我梦。天地路悠悠，灵活如我梦。枫叶把霜雪敲落，轻拂过往日沉刻。一杯鹧鸪，眸中有星河。我哼着歌，日月隐没，没入眉心的灿烂，被尘埃熄灭悠然。夏天昆仑河彼岸，为谁而寒？沧海醒过来，多少悲离似山脉。当灯下，又为此摘门一关，不住心怀。生平苦与难，坐谈自知点未来。你我将会同在一片心。